师父在《楞严经》中曾说，整个法界除了真如外就没有别的东西了，此一观念和《法华经》的思想如何融通？楞严经啊，藕益大师在注解楞严经的时候啊，他用两句话做总结。什么叫总楞严王三昧呢？就是达妄本空，自真本有。他是把一切的六根、六尘、六识、十八界回归到一念心性，所以他偏重在摄用归体，他是万法回归一心。啊，他是属于把一切法门回归到一念的清净心。《法华经》它是开前显实，开尽显眼。其实某种程度，《法华经》是在它不是回归一念心性的。如果楞严经是万法唯是一心呢，那《法华经》是一心创造万法。它是你明白道理以后开始借假修真，所以你看，《法华经》是把前面的前法跟实法用实法来操作前法，然后最后发菩提心，趋向佛道。所以楞严经只能叫开悟，开悟的楞严，只有法华经可以成佛，因为它能够开始从空出假了，发菩提心了。啊，法华经没有明显讲到发菩提心，没有明显。啊，但是你如果万法回归一心，你还是会发菩提心。但是楞严经里面讲到说，哈，他就是这样，反正楞严经，你跟他讲什么什么。根啊、尘啊、事，他都告诉你，这些都是虚妄了。相妄心真，他的本质是真的，他的相状都是虚妄的。你看楞严经，整部楞严经都告诉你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只有他的本性是真实的，就这样子。就达妄本空，知真本有。好，但是知道本性以后，然后呢，然后就没说了。所以你然后你就看《法华经》了。哦，原来是可以借相修行，再把它借过来啊。这个是楞严经，好，我们再看第三，这个我们全部讲完了，再来讨论，看第三题。三，师父讲到，我们要修空观，不要住在外来的空上，在具体操作上如何区分内外？内空跟外空，好，我们说明一下。我不知道诸位修空观，你想空掉什么？所以你回忆一下，你以前在修空观，不管修无常观、修无分别智、修无所得，这个空观是一个工具，就像空观是一个刀子，你到底想要砍掉什么？你想空掉什么很重要。好，如果你没有安住一念心性，你的空观你一定会空掉外境，你一定会说我这个人很讨厌，但是我拿他没办法，我把他空掉。我们一般是这样子的，但这个问题没有解决。因为你把这个人空掉，从因缘所生法，过一段时间会出现另外一个人，你永远空不完的。好，所以唯识学讲得好，就是说，诸位，外境的叫做依他起性，他没有对错了。现在问题在我们内心的片剂值啊，是，就是说，诸位，我们这样讲好了。魔甲一天到晚干扰你，其实这个没有对错、啊、人生没有对错，只有痛苦跟快乐而已、啊、你只能说他不是干扰你，他给你痛苦，受不受干扰是你可以决定的，这样懂吗？我这样讲的是，任何一个人不能干扰你，他只会给你压力，给你痛苦，受不受干扰是你决定的，你要执着那他就干扰你。好，就是说我们今天要认清楚问题在哪里，是我们的攀岩心。所以安住一念心性的好处就是他处理问题、啊、他空掉自己的执着，高明。所以为什么有些人进步快、啊、我问你啊，你外境空得了，空得完啊，你把 A 空了，明天出现 B， 你把 B 空了，后天出现 C。我以前有一个经验、啊、给大家参考。我以前干教务主任的时候、啊、我们经常遇到重大事情就开教务会议，这、就是很严重的、啊、比如说开除一个学生，我基本上我比较站在包容的角度，我的理由有两个。第一个，你把这个学生开除了，
你很可能毁了他很可能自暴自弃了。我们今天是做办教育的，他只要还有想要学习的态度，我会比较持保留的态度让他有机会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当然很多只是说我们不能够为了这个人浪费那么多人力啊，所有的知识都在忙一个人。但是我提醒他，我说诸位，我说你们想想看，你把他开除了，没有多久会出现另外一个人取代他，真的，这个就是诸法因缘生，真的是这样。就是说他在的时候啊，那个比较差那个人看不出来啊，真的是这样，这个东西很妙啊。就是说你看这个人不顺眼，你把他开除，结果这个人本来还好，突然间这个人你看他不顺眼了，他是这样子的。所以你永远没完没了了，你知道吗？人生永远是平衡的，你把坏人都拿走了，你好人就变成坏人了，这句话你慢慢体会啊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今天他的人生应用本来就是一种平衡状态，你开除一个人就破坏平衡，你破坏平衡，你知道吗？你破坏平衡以后，他一定会出现一个坏人取代他的位置。全世界的团体没有一个人全部是好人，这不正常啊！除非你是净土啊，从娑婆世界的角度不正常，不正常的东西它就不会持久了，就是它失去的 balance， 就这个山呢、啊，它本来好好的，你把一个石头拿走，它已经进入不平衡状态了。他一定会自我调整到平衡。我说你把 A 开除了，你三个月以后你会看另外一个人就跟 A 长得一模一样的出现了。我这个理论好像 有些人接受了啊，就是说他只要不扰乱，所以我们的底线只要他不扰乱大众，你又让他住着是吧，他住一天有他住一天进步，你我们的底线就是你不能干扰别人啊，你早上不起床你要睡，我跟邱老师说你才要睡就让他去睡吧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是吧，也不要太离谱了是吧，至少有惭愧心了哈。现在我要说什么呢，就是说我要说什么啊，内空外空，对对，你空掉外境了，你没办法处理，你没办法处理事情了，你真的没完没了了啊。你回光返照，空掉你的执着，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有无量无边的恶因缘，有无量无边的善因缘，你今天向外处理，你永远处理不完的，你处理不完的。所以有智慧的人他会空掉自己的有所得，我不执着就好了，反正人生本来就没有一个人圆满的嘛。啊，所以他这个地方你一旦这个空向外，那你就进步就很慢了，你就是在逃避现实了。好，你开始安住一念心性，用空性的法则来对帮助你破执，你调整你自己，你进步快。所以他这个内空跟外空差在这里啊。好，那么这一段都在讲心性跟空观的关系啊，就是空观可以用，但是空掉你的执取，不是空掉外境。